吴总，哎，你怎么到这儿来了？来、哎、看看，小雪，啊，你这工程进度可真够快的。嗯、是，一期快完工了。您找我什么事儿？哎，小雪啊，咱俩认识这么多年了，你觉得我对你怎么样？嗯，您是长辈，您对我怎么样，您都有您的道理。 您一直挺照顾我的，照顾也是应该的。我早就看出来了，你不是一个一般的孩子。可是呢，咱们在商言商，钢厂竞标这个事情上有些事儿，我也是不得不那么做。虽然咱们一年多都没有见过，我，我从来都没有挡过你的路，更没有想过要害你。你想说什么？ 老徐，你把我的厂子接了吧。念我过去照顾你的份上，你能不能照顾我一回？吴总，你也看到了，我这刚建新钢厂，到处都是用钱的地方。不不不，我不是要跟你借钱。那您是，老徐。 你把我的厂子接了呗？你看，你想想，你要是能把厂子接了，就不用再在生产线上花钱了呀。我那些设备也都能用，是吧？你又着急上网，你就不用采购了。设备虽然老了点，但用没有问题呀。你这下你能省下几千万呢？ 吴总，您这个设备不是旧不旧的问题，是应该被淘汰了。就您厂子现在的生产值也跟不上市场的需求，小马拉大车，迟早会散架。而且我这一期工程马上就要完工了，根本就停不下来，切不了。那你这是不想帮我了？无能为力呀、啊，我求人。 真是难呐，吴总，您那厂子我接不了，但是厂里的工人我可以帮您安置一下。毕竟我的厂子也刚建成，需要工人。我先谢你。可是小许，你要是不接我这个厂子，我的资产就会被清算，我就会被判刑。我要是进去了，判的肯定比郭启东还要重。小许，你帮帮我吧，给我救个急。您的厂子已经上新闻了。 高会长也提醒过您，是您自己非要往火坑里跳。我怎么救急？我借了您的厂子，把自己也放坑里、啊、这么看，你早都得算计我。了。我算计您什么？许半夏，你早就知道会是这样。你知道这个破厂子会被淘汰，设备陈旧，排污老化，所以你这个小洋人一块算计我，假装跟我争沈二刚。 让我花了那么大代价，自己掉到坑里。还有高跃进，是他给你的消息吧？我一拿下省二钢，他就跟你优惠的政策让盖新的钢厂。要是没有你这个新钢厂，他是不会不救我的。吴总，您走到今天这一步，还是多审视一下自身的问题。我还有事。 徐总，张律师，你怎么来了？呃，您这是要出去吧？我去工地一趟。徐总，我现在就安排车。啊，徐总，<么>问你个事儿啊，您和秀滩村那边是不是有什么过节啊？我跟秀滩村那有什么过节？我们一直保持着合作关系到现在。前阵子我还给他们修了小学，关系一直都挺好的呀。徐总，你看看这个，他们把你给告了。 秀潭村的村长和村民联名起诉，说徐总您当年为了低价承包他们村的滩涂，故意使用了污染海田的手段，他们迫不得已才把土地租给了你们，由此开始了你与他们之间的常年土地承包合同，直到今天。但是他们提供的证据并没有什么真凭实据，而是他们主观的臆想和判断。不过，因为这次是群体上诉，而且牵涉到土地纠纷，所以啊，法院对这次的事情。 非常重视，责令钢厂必须停工停建。 你的厂子都停了，你怎么给我钢材呀、啊？对不起啊，要不这样，我今天就把定金退给你。我要你的定金干什么？我要的是钢材，我等着钢材开工呢。吴老板，咱们可是订了合同的，你要是给不到我钢材，咱们就法庭上见。 喂，吴建设，徐半夏的工厂出事儿了。我问你一句，是不是你干的？我问你，要是徐半夏的工程黄了，你救不救沈二刚？这跟我救不救谁没有关系。我不是没有提醒过你排污的问题，是你自己在顶风作案。你今天的结果怨不得任何人。但是你在这个时候，如果对徐半夏落井下石的话， 是不是太不道德了？我都是要死的人了，就别跟我说道德了。建设钢铁厂已经进入了破产清算的程序，清算之后，该承担什么样的责任你就得自己去承担。你要把这些事情处理好，不要再做什么偷鸡摸狗的事情了。吴建设，你也是个老……吴建设。 你在听我说话吗？喂，喂喂,喂。 村长，你开门呀！村长，您有什么难处，您跟我说，咱们商量着来，好不好？村长，您能撤诉吗？我现在工厂都停了，也干不下去了，有什么条件您提，我都能满足您。您开门。 村长，你要不出来，我就在门口等着你。我说你不是人挺少的吗？怎么还对呀，之前咱就之前还给他带小房子，是不是咱以前的承包费没给够啊？不能他不是挺有钱的吗？是啊，咱点误会吧？来，追一个，现在。 你们先说清楚，放心，现在又没人，别伤感了，对，彼此也说清楚，你和董事长说对，对不起。别瞎说。喂，高会长，徐半夏，你在哪里？我在秀滩村，你赶紧回公司一趟，我在公司等你。哦，行行行。 村长，您再好好想想，我改天再找您。徐总好。 高会长，是五建设，是五建设在背后鼓动村民。法院已经把钢厂一期工程给叫停了，官司一旦打起来，我所有的融资节奏都会被打乱。 就是在拖，拖我的时间，增加我的时间成本，甚至是想拖死我。现在不是说谁的问题的时候。这项目一旦上马，一环扣一环，到时候无法验收，不仅仅是钱的问题，你的资信会出现问题。您知道吗？前段时间五建社来找过我。 找你干嘛？他想让我收了他的钢厂。你怎么说？我说我只能收他的工人。他那个钢厂，我背负不起。 都说是市场经济比计划经济好。我曾经跟你表过态，不赞同你再办一个钢厂。我看到的全是资源浪费。就说你跟五建设吧，相互损耗。现在怎么样呢？他的钢厂没了，你的资金是不是能扛过诉讼期？ 你心里最清楚，是他想跟我鱼死网破。不管是不是武建社刻意栽赃，还是确有其事，徐半夏，你不能有任何问题。高会长，您说有没有一种可能？ 官司我自己打，企业我先交给别人。你开什么玩笑啊？这么大一个摊子，是随随便便可以交给任何人的吗？且不说上级能不能审批通过，你就说你工厂内部管理、生产会出现什么样的问题，你自己清楚吗？这工厂不是你一个人的工厂，还有这么多的员工，你要对他们负责任。 你现在就是得切实的想出解决问题的方法，这是我现在唯一能想到的方法。我也会尽全力把这个方案做得更稳妥。至于吗？至于。 这种飞机油根本就洗刷不了，跟着海水一渗进去，村里的所有养殖户全完了。这么一弄，这片大都就死了，死了。做生意也不能这么胡来吧？啊，你说这么干的人就不怕遭天打雷劈呀？干这个事的人，他不得往生啊。未来。 你一定要把咱们钢厂做到全国第一。喂，半夏。 喂，你之前说的话还算数吗？你怎么了？你在哪儿呢？出什么事儿了？我现在回上海，我就能做赵太太。你还愿意吗？我愿意，我当然愿意。 但是，但是你,你得告诉我出什么事儿了呀？没事儿，就是累了。半夏，到底怎么了？发生什么事了？你告诉我。我跟你一起面对，我们一起解决，好吗？到底怎么了？喂，徐半夏，你先回家。 不管你在哪儿，你现在先回家，我马上安排时间回去找你，好吗？喂，半夏。 审的怎么样了？哎别提了，那事挺麻烦的，到现在还没个头绪呢。回头把 QQ 加上，姐，到时候回去咱们加 QQ 啊。晚、哦、上好好跟我说说。哎，二期管啥时候到？我审着呢。哎、都到齐了是吧？哎、今天召集大家来呢，是有几件事要跟大家宣布一下。一呢，是钢厂建设虽然现在暂停了。 但是其他规划建设，包括码头，有部分是省里投资，我咨询过律师了，这一部分不会封停，所以小贾，你负责带人继续做下去。嗯。第二呢，是小苏，哎，你这边要暂停手里所有的业务，准备好相关手续，彻底从公司分割出去，成立独立法人公司，跟现在的公司要毫无关联。还有最后一件事，儿，这几天我们就要走程序。 我会把钢厂的法人变更为佟小琪。我去打官司，和钢厂无关。如果顺利的话，一期工程还可以继续下去。我要交代的就是这些。 这么大一钢厂，我我真弄不来。没事儿，你有什么不懂的可以问肖家。我想过了，我只有这么做，才是可以保全这个项目最好的办法。心怡，你帮我。 做一下资产审计和资产公证，以便随时审查。嗯，大家各忙各的去吧。嗯、去吧。 小贾，以后公司的事儿，你多帮着点小童，拜托了。